只要6块钱一包的方中山胡辣汤真的好吃吗？买回来了，全国连锁方中山胡辣汤，2包12块，平均一包只要6块钱，净含量112克，光这个牛肉酱包就有80克。这里也写了牛肉大颗粒，配料表藏在这中间。牛肉酱包，第1位面筋，第2位牛肉，能排第2，相当可以了。撕开看一下，里面一共5包料，这个酱包最大，然后是菜包，另外这3包一般。使用方法呢，先烧水，放菜包和牛肉酱包，然后要调个淀粉糊，再搅拌3到5分钟，最后放入醋包和香油，比泡面稍微复杂一点。煮好了，虽然也挺浓稠的，但是比起我以前吃的胡辣汤，还是稀了不少。反正我是严格按照说明的量来的，大家分析一下，为啥没有这么浓郁？是水淀粉少了呢，还是煮的时间不够？最后放上料油和醋包，开灶。大家看一下里面的配料，最多的就是木耳和海带。来块牛肉，粉丝先吃，这就尴尬了，不是牛肉，是蘑菇。我也是没想到，那牛肉去哪了？找到了，这块应该是了，颜色都不一样，牛肉味，嘎嘣脆，说好的牛肉大颗粒，实际上找一块都费劲，牛肉含量极低，都是面筋、木耳什么的，来口料多的。比起以前吃的那个糊嘴巴的胡辣汤，稍微稀一点，但是味道也不错，淡淡的麻，一点微酸，胡椒的辣，辣嗓子的那种，各种香菇、木耳、海带，口感还是脆脆的，吸满了汤汁。想总结，6块钱一碗，这么多种配料，调味也还可以，个人觉得性价比还是挺高的。最大的问题，感觉少了点主食，确实就是喝个汤。大家也知道，光喝汤的话很容易饿啊。有没有吃过这个方中山胡辣汤的？这个速食版的正不正宗？综合评分4.0分。